们干嘛盯着我不放？没看过活泼可爱的美少女吗？喵，是只小狐狸精，让我摸摸你毛茸茸的尾巴好不好？喂喂喂，什么狐不狐的？我叫叶明荣，你是什么？人眼看狐狸，狐都很邪恶吗？哎，摸摸你的尾巴而已，既然你不愿意，那我就只有用点手段喽。依依，不要无礼。吴一中，你在哪里？有人欺负我。好，那今天要110抽，那看我们这次先抽玄机池，然后目前冰璃跟黑龙都有拿到了，然后叶明龙也有拿到了，然后夏侯也没有拿到，在二次封测的时候我也用过夏侯仪。好，我们就先抽这个玄机池，第二次白抽，然后我们看一下第三次封测会不会变更佛心这样。好，来吧，已经放了。来喽！哎，有嘞，第十抽就中了。我真的觉得最近变很好抽啊。轻松啦，轻松中绝卡。我今天免费抽小就抽到黑龙了。我叫慕容玄机，北斗七星玄机星的玄机。OK， 结束。好啦，那第一次石头就中玄机了。我真的觉得是因为快结束封测，所以几率变很高哎、欸，是我的错觉吗？哎，太简单了啊！结束了，结束了。结束了，公也结束了，我只抽十抽就中了，没了。不是啊，我前面没有说铺梗吧，我前面只是在讲这些，不要再酸了。我真的觉得你们酸也没有意义，你们酸是趁把我的影片流量拉更高而已。哎，怎么办？那要抽什么？结束了，没来，没抽到啊！哦，他玄机应该最后面吧？哎，在哪里？看一下，哦，这里。北辰玄照，玄机天印，你是在哪里看到这两句话的？雷。好，我们继续抽50抽玄机池，看会不会中。这样啊，没有了，可怜啊，没有了。都是有的角色，好，再来，没有，哎，又没了，看来已经不欧了，没有那么多好运，怎么印尼滑这么多？又没，再来，没有，这第几抽了？刚才是110抽了，你第一次就中了，厉害吧？我自己也很意外。又没，
运气用完了。没了。好，没了。好，总计呢，抽60抽只中一次绝，但是第一次10抽就中玄机了，就这么简单。哎，可是他90抽的，我看一下，他不是有保底吗？保底机制是哪一个？好的，对对，90次。好，再来，普池，抽50抽，又60抽。有了啦！有了，有了，有了！哦，免费抽的也会累积机遇。有了啦！这中谁呢？靠北，又是黑龙王。哎，黑龙抽中机遇真超级高哎。黑龙我有好多只的，好，再来，这几率没了吧？对，没了。我不要黑龙，给我别的吧。没有，看，没有。可我看很多观众都抽到黑龙了，没有。来，还是停留久一点。没有，最后一次了，没了。啊？好，所以110抽抽了两个绝，中两个绝而已。好，结束。中玄机，黑龙，感觉还是要抽限定卡池会比较好，对不对？我觉得啦。好，110抽抽中玄机跟黑龙，然后第一次10抽就中了玄机了，这样运气算好吧？因为。如果说我只是偶尔来抽一个十抽的话，其实我几率是很高，哎，就是我运气是蛮好的，我就可以结束了，再留着下次再抽。好，就这样。